主料：冬瓜300克，虾皮，猪肉300克。辅料：料酒，皮蛋一个，鸡精，油，盐，麻油，姜，葱，蒜。用餐人数：一到两人。冬瓜洗干净去皮切粒，猪肉洗干净切粒，加入少许生抽、少许砂糖、少许生粉和油，以及料酒混合搅拌均匀，腌半个小时。姜、蒜、葱切粒备用。姜、蒜爆香油锅后，加入冬瓜和少许料酒，翻炒片刻后加水浸过冬瓜以及适量虾皮后，大火煮开后，改小火煮冬瓜软身，依次加入猪肉和皮蛋，煮几分钟后，加入适量的盐、鸡精和胡椒粉调味，适量的生粉或马蹄粉，加水搅拌均匀，倒入汤内搅拌均匀，再度煮开后，撒麻油和葱花搅拌均匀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